发水了！不是，你干什么啊，媳妇儿？我干什么？你睡觉就睡觉，你呼噜打得震天响，我怎么睡啊？我都把房间让给你了，我都跑沙发上睡了，还怎么样嘛？那有用吗？啊！我在里面听得一清二楚，你打雷啊你！我告诉你，说不定隔壁楼上的邻居都听到了。哪有这么夸张？你讲话怎么老这么夸张啊？我最近累，我白天上班，晚上我做兼职，我腰都闪到了，我睡得早了一点，怎么了嘛？我夸张？你以为我骗你是不是？你要不要我给你录下来啊？你还嫌累，我不累吗？戴小峰啊，你看看我都几个月了，我怀孕我容易吗？我整宿我睡不着呀，那孩子也不舒服呀。你就算不心疼我，你心疼你儿子不行啊？我知道你也辛苦，哪个大老爷们他不打呼嘛？你打呼我让你去看呀，这是毛病，这得治啊！打呼算什么毛病啊？我哪控制得住啊？再说了，你都要生孩子，我不得省着点吗？看个医生又得花多少钱？你省这点钱，我跟你讲，这日子过得更难。我睡不好，孩子也睡不好，到时候咱俩身体都不好，这日子都没法过了。戴小峰，我跟你讲，你今天去不去看？你去看的话，咱日子将……不去。你不去是不是？不去行，我回老家了。哎，我回去，我回娘家。干什么？你挺个大肚子回去，挺个大肚子回去，没人知道都是笑话。那你去不去啊？你先下去，我去，我睡醒我就去，行吧？不要睡醒了，我受不了了。一会儿睡醒又打呼噜。你那个同学叫欧阳的高中同学，他大学不是学的耳鼻咽喉吗？你去问问人家，他也不会收你多少钱，你们都老同学了。大半夜的，别人女孩子我去找他难行吗？怎么了啊？我都不介意，你怕什么？现在就去。因为她老公削我了，我本来就跟他谈过恋爱。我都说了，我都不介意了。一会儿她老公找你的话，打电话我去。我去。现在就去。烦人！我还烦我还嫌你烦呢你。好点了不？今天那请。欧阳。哎，阿峰。哎，这大晚上的你怎么过来了？这不太久没见你了吗？带点水果来看看你来。哎呀，你来就来嘛，还带东西。拿着。好，这么客气人。你老公不在啊？他不在，我今天晚上加班呢。好。哎，阿峰，你这身上怎么湿成这样啊？外面下雨了吗？没下雨。夏夏，我就跟你说实话吧，我这睡觉打呼噜呢，我老婆怀着孕呢，她嫌我吵，啪一下把我泼起来了。就因为你打呼噜就给你泼成这样啊？她脾气暴得很。不过我可记得你以前跟我在一起的时候可不打呼的。都以前年轻吧。啊，没事，你这个打呼的问题啊，在我这好解决，1分钟就给你搞定了。真的？真的。首先啊，大家要知道这人打呼噜是为了什么，是因为什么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就是这个位置它变得比较窄了，所以说才会打呼噜。这99%的人都不知道，只需要一个简单的小方法，就可以让那烦人的呼噜声瞬间熄火。如果您的枕边人或者咱们家里人每晚都鼾声如雷，吵着您啊翻来覆去，根本没办法好好休息。今天呢，我就免费的分享一个小技巧，让您每晚都能睡一个好觉。为了防止这条视频以后找不到了，您可以先点个小爱心以及大拇指，咱们先收藏起来，并且呢把它转发给咱们身边的家人和朋友们，咱们一起来帮助更多的人。大家好，我是欧阳，大学学的呢就是这个耳鼻喉，毕业以后一干就是8年。我相信10个人里面有11个人都不知道打呼噜的真正原因。这既不是喉咙的问题，也不是舌头在捣乱，更和睡姿没有太大关系。咱们得找到问题的根源，才能彻底的解决。我一直在强调，打呼噜的本质就是因为咱们的鼻腔太窄，空气没办法顺畅流通，只能被迫用嘴巴呼吸，那自然而然呢就会打呼噜了。如果您的家里有鼾声如雷的人，您先别急着让他去做各种各样的检查，您只需要用我接下来分享的这个小方法，咱们不用花钱，也不用费太大的劲儿，顺其自然的就可以把这个给改掉了。我给打呼噜的家人们用的就是这个小小的止鼾器，你可别小看它呀，它可不是智商税。这上面呢有2颗小磁石，它能轻轻的
从中间把咱们的鼻腔给撑开，让空气的流量大大增加，让你一整晚都能顺畅的呼吸。第二天起床以后，咱们的喉咙也不干了，整个人都是精神饱满，容光焕发。而且呢，它采用的是柔软的硅胶材质，戴起来特别舒服，平时携带起来呢也特别的方便。不管咱们是出差还是旅行，随手就把它放到包包里面、口袋里面，随时随地的都能睡个好觉了。最关键呢，它清洁起来也是很简单很方便的，用手一冲就可以了，而且能够循环使用。如果咱们家里有打呼噜的人，真的建议咱们可以多备几个。如果咱们的孩子在学校宿舍，你也可以让他给打呼噜的室友带上几个。如果你也想试试这个止鼾器，不知道去哪里买，或者担心买贵了买错了，可以点击我下面的头像去看一下。我头像下面呢有一个商品橱窗，里面就有这个小小的止鼾器，咱们用上之后，让你整晚都能睡一个好觉。下面的直播间呢也正在讲解。呀，你还好意思在这吃饭呢？哼，不好意思各位，我今天来呢是找这姓龙的要钱的，我给他打电话他也不接，没办法，我只能到这儿来找你了。夏总，不是说好了多给我一点时间吗？这今天我兄弟姐妹都在呢，再还我2天吧。不行，我们哥几个好不容易来一趟，我总不能空手而归吧？哼，这车钥匙我就先拿走了，再给你最后1个星期时间，下周你要再不还我钱，你的公司就等着更名改姓吧。哥几个，咱们走。没事的，大哥、小弟、小妹，来，咱们接着喝。行。没事，丹丹，咱俩喝。来，大哥。丹丹，你欠了刚刚那个人多少钱？大哥，前段时间呢，我公司出了点问题，为了补上这个窟窿，就找这个夏总借了100万，现在实在是还不上了。我想着你们都是我的兄弟姐妹，所以这次把你们叫过来，就是想找你们借点钱，帮我度过这个难关。姐，你先别着急上火呀。3哥他有钱，他今年做生意可赚了500万呢，你可以问他借呀。小妹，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我哪有钱？不过我不是听说你老公开了个厂，挺挣钱的嘛，你倒是拿点钱借他呀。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我老公做的是小生意。喂，老公正回来吃饭是吧？好，我马上就回来啊。我还有点事儿，我就先走了啊。哎，小妹，行了，二姐，我说以后这种饭局就别叫我了，耽误我打麻将，晦气。大哥，愣着干嘛？走了。三弟，你怎么能走呢？去年你二姐还给你买了套房呢，这个时候你可得帮她。大哥，你少拿房子说事儿，这都以前的事情了，你提他干嘛？这忙要帮你自己帮，我还有事儿，先走了。哎，三弟，大哥，我知道你没钱，你也走吧。二妹，我靠人人为跑，人生苦难最是难熬。都说靠山山，还真是患难见真情啊！这有钱的时候，身边都是好人；没钱的时候，都说靠叔叔道。二妹，大哥，是忘了什么东西吗？二妹，虽然哥年纪最大，但咱们兄弟姐妹里面我混得最差。不过你落难了，我不能不管。来，
这里啊是100万，是我准备买房子的钱，你先拿着应急。另外，他们不是把你车拿走了吗？这是我的代步车，你别嫌破啊，拿着。大哥，这钱跟车呀，我都用不上，你拿回去。二妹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龙总，分公司的负责人已经定为您大哥了，这是文件，请您过目。这是分公司第一个新品洗衣机泡泡清洁剂，请您定个价格。好的，这款洗衣机泡泡清洁剂我自己在家也在用。这个洗衣机泡泡清洁剂啊，用处可大了。我妈妈呢，一直就是用这个洗衣机泡泡清洁剂把洗衣机清洁的锃亮，我都惊呆了。连这些用了10几年的洗衣机都能清洗得很干净。她说现在几乎每家每户啊都能用得上。对不起啊，又降价了。之前1袋都要19.9块，今天下单啊只要7.9块，到手就3袋。如果你家的洗衣机很久没有清洗过了，里面的细菌啊比马桶还要多呢。洗衣机的底盘、滚筒呢都有很多的污渍，里面有大量的脏东西，一定要定期清洁。用的时候呢，往洗衣机里面一倒，按正常的洗衣服开关键，它是不需要浸泡的，就可以把洗衣机里面残留的污垢、细菌毫无保留的清洗出来。洗完以后啊，夹角、死角的污垢就全部被瓦解出来了。衣服洗完之后再也没有难闻的味道，还有淡淡的香味。家里有老人小孩的都是可以使用的。之前1袋呀要19.9块，今天下单7.9块，到手3袋，还给大家包邮到家。不是吧，龙总，咱们这款新品洗衣机泡泡清洁剂不仅会把洗衣机清洗得干净如新，洗出来的衣服啊又干净又好闻，7.9块到手3袋，您确定这么定价吗？我确定，但是还不够。大家都知道，这内衣裤啊要跟其他衣服分开洗，所以啊，我还给大家上了一款除菌率99%的内衣专用洗衣液，用它洗完之后的内衣内裤香香的、软软的，穿起来干净又稳身。这样吧，我今天呢给大家准备一个更加划算的组合套装。现在点击下方头像来到主页橱窗，或者点击下方头像来到直播间下单，8袋洗衣机泡泡清洗剂，再加上2瓶内衣洗衣液，一共到手10件套，只要19.9块，拍的越多越划算。今天下单通通安排包邮到家。好了，你去安排吧。龙总，8袋洗衣机泡泡清洁剂，再加2瓶内衣洗衣液，一共到手10件套，只要19.9块，这也太划算了。好的，我现在就去安排。走吧。大哥，这个车呀，还有这个钱，你都拿回去吧。二妹，这到底是什么情况啊？是这样的，大哥，我最近呢花了2000万开了一家新公司，本来呢是想从兄弟姐妹中选一个合伙人，但现在他们都走了，那这个合伙人就是你了。二妹，这个合作书啊，你拿回去，哥也做不来什么生意，倒是你公司没事啊，我就放心了。大哥，其实这做生意啊并不难，难得的是我们兄妹之间的感情。你看，我这遇到了困难，他们都走了，只有你愿意留下来帮助我。既然这有难你愿意跟我同当，那有福我们必须要同享，你就拿着吧。行，那哥一定好好干，谢谢你二妹。向明天换一些美满和幸福。今晚的会议记得安排一下。好的。爸爸能给我点钱吗？这哪来的小孩啊？我们戴总还没结婚呢，乱认吧。怎么这么跟小朋友说话呢？小朋友，我不是你爸爸，你怎么一个人在外面玩啊？你妈妈呢？我妈妈在那儿呢。喝水。小朋友，你爸爸妈妈不就在那儿吗？你快去找他们啊！我不去，爸爸你就给我点钱嘛。哎，你这小朋友。哎，小朋友，你要钱做什么？是想买玩具吗？我不买玩具，我想买空调。买空调？小朋友，你买空调做什么？现在天气太热了，我妈妈太辛苦了，我想我妈妈凉一点。你真是个懂事的孩子。行，叔叔给你点钱啊。来，这里有2000块钱，你拿着。谢谢爸爸。你这小孩子，不要随便叫别人爸爸，知道吗？
但是我妈妈说了，戴这个玉佩的就是我的爸爸。玉佩？小朋友，你见过这个玉佩吗？我见过呀，我妈妈身上也有一块。爸爸，我去找妈妈了。哎，小朋友，戴总，这夏秘书，你先回公司吧。好的。妈妈，买空调有钱了。小宝，这么多钱你哪儿来的？是我给他的。你好，我想问一下这个玉佩。龙丹丹，丹丹，我一会儿就去城里打工了。这么着急吗？可是我……等我赚到钱了，我立马回来娶你啊！那好吧，那你得早点回来啊！我妈说她要给我安排相亲了，她那脾气你也是知道的啊。不许去啊！这样，你妈要是把你逼急了，你就来城里找我。行，那你去了城里要好好照顾自己啊！哦，还有这个玉佩，一定要带在身上，它可以保你平安的。你放心，我会一直带着的啊！我就先走了。行，那你路上注意安全。哎，丹丹，你没事吧？啊，没事，我只是胃不太舒服。你赶紧出发吧。行，你呀，一定要照顾好自己啊！我走了。走吧，慢点啊。好。龙丹丹，好久不见啊！是啊，好久不见，6年了吧？是啊，6年了，我是真没想到啊，你连6年都等不住，连孩子都这么大了。看来你当年还是听了你妈妈的话，去相亲了是吧？你干嘛说我妈妈？来吧，你先去玩，一会儿妈妈来找你啊。去吧。哎，戴小峰，这违背诺言的人是你吧？你当初不是说了吗？你要回来娶我的，你做到了吗？你有什么资格说我？可是丹丹，我那时候根本就没赚到钱啊，我一无所有，我拿什么娶你啊？钱，我什么时候在意过钱吗？你是龙丹丹，你清高，你不在意这些，所以你看看你现在，当个保洁还带个孩子，看来孩子他爹是不怎么样嘛。对，你说的对，孩子他爹的确不怎么样。说完了吗？够了吗？没事的话，你赶紧走吧，以后不要再来打扰我的生活。行，我不打扰你。龙丹丹，咱俩好歹有过一段感情，我也不想你把日子过成这样。我这里有2万块钱，你先拿着。谁稀罕你的臭钱？你以为什么东西都是钱能解决的吗？臭保洁，谁让你在这闲聊的？赶紧去那边打扫。对不起，主管，我马上去。你走吧。哎，小朋友，怎么啦，爸爸？你这小朋友别乱叫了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来来。来来，这名字真好听。妈妈说是为了等峰哥回来。等峰哥回来？爸爸，你就叫戴小峰吧，妈妈每天都念你的名字。哎，丹丹，你没事吧？啊，没事，
我只是胃不太舒服。你说的对，孩子他爹的确不怎么样。来来，你今年几岁啊？爸爸，我今年6岁了。6岁了。来来，你真是我儿子，我是你爸爸呀。来来，爸爸带你找妈妈去，走。爸爸妈妈在那儿。走，咱们找妈妈去。带走。夏秘书，什么事啊？戴总，有点急事需要您处理一下。现在很多人家里洗衣机、洗衣服总感觉洗不干净，洗出来的衣服呢有很多异味。这个就是咱们公司的新品洗衣机泡泡清洁剂，着急您看一下，给您个价格。好的。这款洗衣机泡泡清洁剂啊，我自己家里也在用。这个洗衣机泡泡清洁剂呢，用处可大了。我妈妈一直是用这个洗衣机泡泡清洁剂把洗衣机清洁的锃亮，我都惊呆了。连这些使用了10几年的洗衣机啊，都能洗得干干净净。她说现在几乎每家每户啊都能够用得上。对不起啊，这款产品呢又降价了，之前1袋就要19.9块的，今天下单只要7.9块，到手整整3袋。如果你家的洗衣机很久没有清洗过了，里面的细菌啊比马桶还要多，洗衣机的底盘滚筒里啊还有很多的污渍，里面呢有大量的脏东西，一定要定期清洁。用的时候呢，咱们把它往洗衣机里面一倒，按正常洗衣服开关键，是不需要浸泡的，就可以把洗衣机里面残留的污垢、细菌毫无保留的清洗出来。洗完之后啊，夹角死角的污垢呢都可以全部被瓦解排出了，衣服洗完呢再也没有难闻的味道了，只有一股淡淡的清香。家里面有老人小孩的都可以放心使用。之前像这样1袋呢是要19.9块，今天下单7.9块就到手整整3袋，还给大家包邮到家。不是吧，戴总，咱们这款新品洗衣机泡泡清洁剂不仅会把洗衣机清洗得干净如新，洗出来的衣服啊又干净又好闻，7.9块到手3袋，您确定这么定价吗？我确定，但是还不够。大家都知道啊，这内衣裤要跟其他的衣服分开洗，所以我给大家上了一款除菌率高达 99.9% 的内衣专用洗衣液，用它洗完的内衣内裤呢，香香的、软软的，穿起来干净又卫生。这样吧，我今天给大家准备一个更划算的组合套装，想要的家人们可以点击我下方头像进入主页商品橱窗，或点击我下方头像进入直播间下单。8袋洗衣机泡泡清洁剂，外加上2瓶内衣洗衣液，到手整整10件套，只要19.9块。今天下单全部给大家安排包邮到家，拍的越多还越划算。夏秘书，你去安排吧。戴总，8袋洗衣机泡泡清洁剂，再加2瓶内衣洗衣液，一共到手10件套，只要19.9块，这也太划算了。好的，我现在就把它放到直播间去。来，咱们走。丹丹，你怎么还没走啊？来宝，过来。哎，丹丹，我都知道了。来宝他是我的孩子，对吗？是你的又怎样？不是你的又怎样？哎，丹丹，是我错了。这6年，你带着孩子受苦了。你一句错了，就可以抚平一切吗？你知道，我一个单身妈妈带着一个孩子，这6年我是怎么过来的吗？是我错了。你这6年辛苦了，丹丹。其实我当年回去找过你，可是他们都说你离开村子了，我还以为你忘了我们的承诺了。你找过我，戴晓峰，我们从小青梅竹马一起长大，这份感情有多重你自己不知道吗？我怎么可能不等你啊？是，丹丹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知道错了，你原谅我吧，回到我身边，从今以后让我照顾好你们母子俩，行吗？你知道吗？来宝他每天晚上都念着爸爸，我们母子俩终于等到你。哎，走，我带你们娘娘回家。
回家。天半生的在我后排生花。快点干啊！别干了！小易，你这是干嘛呀？对呀，怎么了，小易？还怎么了？这2万块钱的彩礼，你们收了2个月了，什么时候把丹丹嫁给我哥？什么彩礼？什么嫁过去啊？表哥，那个小易啊，你先别着急嘛。让我别急？怎么？你们2个想赖账是吧？龙丹丹，我告诉你，你表哥表嫂已经把你卖给我哥了，赶紧跟我走。不是，表哥表嫂，他什么意思啊？好消息，好消息，丹丹，你考上了。真的考上了，表哥表嫂，我考上清北大学了。考上就考上了呗，有什么好高兴的？反正啊，你也念不了。就是，你最好老老实实，现在马上跟我哥去结婚。可是我不是小易，什么意思啊？你哥都40多岁了，你让丹丹嫁给他，你开玩笑吧？谁跟你开玩笑了？关你屁事！再说了，他表哥、他表嫂那2万块钱的彩礼都已经收了。表哥表嫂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丹丹，我跟你嫂子前段时间缺点钱花啊，就在小姨那拿了2万块，这不顺便嘛，把你嫁给他哥了。可是表哥，我今年才18呀，小姨他哥都40多了。40怎么了？这年纪大的男人呢，会疼人。再说了，你爸妈走得早，是我跟你哥一把屎一把尿拉扯你大的。现在呀，该你报答我俩了。表嫂，你们放心，等我以后念完大学，我能赚很多钱的，我到时候肯定会好好报答你们。哎呦，我听你这意思，还指望我俩供你上大学呀？你做梦吧你！等你念完大学，那黄花菜都凉了。行了行了，废话这么多，磨磨唧唧的。龙奶奶，过来，跟我走。放手！不就2万块钱吗？我给。那。哟，你这个臭送信的还挺有钱呀。龙丹丹，今天算你走运。丹丹，没事了，别怕啊。戴小峰，这钱可是你自愿给的，可不是我们要的。对对对，那丹丹就嫁给你了，老婆，我们走。走，走。哎，峰哥，你放心，这个钱我会还给你的。没事，丹丹，咱俩从小青梅竹马，这个钱不用你还了。不过，你这以后有什么打算？我进城打工吧，打工赚学费。我还是想念这个大学的。丹丹，这2个月不到就要开学了，你现在去打工，这学费也攒不齐吧？实在不行的话，这大学就不念了吧。我先把你的钱给还上。不行，丹丹，我都说了，我这2万块钱不用还了。这个学啊，你必须得上，不然你就像你峰哥哥我了，我就是吃了没文化的亏，这整天啊被村里人骂我是个臭送信的。这样，我这些年工作也攒了点钱，这张卡里有2万块钱，你先拿着。还有，这里还有点零钱，你去学校也得路费生活费吧，你也拿着。不是峰哥，你刚刚都已经帮了我了，我怎么还能拿你这么多钱呢？行了啊，你啊别见外了，咱俩谁跟谁啊？哦，这张卡你可千万别丢啊！以后我每个月往里面存一笔生活费。这张卡的密码是你生日。是我的生日啊。峰哥，谢谢你啊。你还跟我客气啥？你赶紧去学校报到吧，以后每个月记得给我写信啊。我会给你写信的。那我先走了。你快去吧，到了学校
别舍不得吃舍不得穿啊，多买几身漂亮衣服啊，快去。那我先走了。慢点啊。峰哥，你等我，等我大学毕业，我就嫁给你。我等你。这2年里，我每个月都跟丹丹写信。亲爱的丹丹，你最近过得好吗？你们把信还给我。还就还，戴小峰，龙丹丹好不好我不知道，但你肯定要不好了。我们呀，刚从村委会回来，从明天起啊，再也不用送信的了。以后啊，大家都用座机了。你要失业了？不会吧？怎么这么突然啊？那，哼，千真万确，你呀，赶紧找个别的工作吧。戴小峰，你这些年给他花了那么多钱，他有回来看过你一眼没？没有吧？你现在失业了，以后啊，拿什么供他念大学啊？要不这样，你让他辍学回来吧，以后跟你一起种田得了。行了吧你们？有你们这样当表哥表嫂的吗？你们放100个心，我再怎么样也会把丹丹的学费给供上的。行，就你人傻钱多。老公，我们走。走。呸！人生苦难最是难熬。老板，你快看，是他吗？是他，峰哥，我回来了。可是老板，你这恩人看起来过得不太好啊。是啊，他这些年为我牺牲了很多。你先回公司吧，把我的东西带过来。好的。峰哥，丹丹，你是丹丹，你回来了。是，我回来了。丹丹，我正干活呢，手脏。不脏，你的手比谁都干净。峰哥，你这些年辛苦了。我不辛苦，不辛苦。丹丹，我看到你现在这个样子，这一切都是值得的。峰哥，我这次回来，我就是想……老板，你要的房产证和银行卡呀，我给您拿过来了，您拿好。好，你先回公司。等一下，是这样的，老板，现在夏天到了，大家的脚都容易出汗，有味儿。是咱们公司的新品云南本草足部抑菌喷剂，着急您给定个价格。好的。这款足部抑菌喷剂啊，我已经提前测试过了，像平时脚汗、脚臭、脚痒、脚上脱皮、有小水泡的都可以使用。它里面呀是草本植物萃取，成分安全，老人小孩呀都是可以使用的。往脚底板、脚趾缝、鞋子、袜子里面喷一喷，不需要冲洗，就可以让我们的脚干干爽爽、清凉又舒适，告别脚汗、脚臭的尴尬。这个产品呢是一家老小都能用得上的，那我就定一个实惠的价格，今天9块9买1瓶送2瓶，到手整整3大瓶，还给大家包邮到家。不是吧，老板，咱们这个新品呢，1年4季都可以使用，9块9到手3瓶，1瓶算下来才3块多，您确定这样定价吗？我确定，但是还不够。今天呢，还给大家准备了凡士林防裂膏。这夏天到了，正是穿拖鞋凉鞋的季节，但是脚干、脚裂、脚脱皮啊，露出来觉得尴尬的，都可以使用这款凡士林防裂膏。皮肤粗糙、手脚干裂的都能用，不仅可以抹脚，还可以当做护手霜、身体乳来使用。用完之后既滋润又不油腻，干干爽爽。这2款产品呢，都是我们的老国货了，从小用到大的品牌，用的安心，用的放心。那我今天就给大家做一个更加划算的组合套装吧。现在点击下方头像来到主页商品橱窗，或者点击下方头像来到直播间下单，3瓶云南本草足部抑菌喷剂，再加上2瓶的凡士林防裂膏，一共到手5件套，只要19块9，拍的越多越划算。吴秘书，你去安排吧。哇，老板，19块9居然到手5件套，这也太划算了。好的，我这就把它安排到直播间去。峰哥，这个是我用你的名字在城里买了一套大别墅。
还有卡里面有100万，你拿着。丹丹，这些也太贵重了，我不能要。峰哥，当年要不是你，我怎么会有今天呀？别说现在开公司当大老板了，我连大学都念不了，我都不知道我能干什么。这滴水之恩，当涌泉相报啊，这些都是你应得的，你就拿着吧。丹丹，别这了，这些东西也不是白给你的，我有条件的。条件？什么条件啊，丹丹？这个房子虽然写的是你的名字，但是我要做它的女主人。你记不记得当年我说过，等我大学毕业之后，我就要嫁给你。我来兑现诺言了。丹丹，其实我等这一天也很久了。家人们，有情人终成眷属，我终于跟我的青梅竹马在一起了。我相信大家会祝福我们的。